一日有24个小时，1440分钟，86400秒。咁2个月系有几耐呢？时间嚟到呢度，好似冇咗概念咁，好似停滞咗咁。世界安静咗，唔再吵闹不已，剩低嘅只有自己。经历嘅一切都好似因为自己而开始。呢半年嚟，人喺法国，以为可以好好咁样享受交流嘅乐趣。但是没想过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所以也都泡晒汤。法国政府宣布再将近2个月的宵禁，在不可以出街的日子只可以留在家。在一个这么小16平方的公寓里面，究竟可以做到什么呢？我在跟我自己过日子，每一个瞬间都好像是属于自己的。旁边没有任何人，空调到在有限的空间，一切都变得无限。每一个好细的瞬间都像被放大了咁，我切切实实、好深刻咁样感受到所有发生紧嘅事。喺度循环播放嘅歌，同埋洋溢住香薰气味嘅房，同埋偶尔我会望住吊灯发呆嘅夜晚。每一个瞬间嘅心情都好似被记录低咁，但系佢哋又好似只系零碎嘅片段。我享受住呢一份嘅孤独，虽然独自生活。但是我很少会觉得很闷，或者主动会找朋友解闷。当他们打听到在他们眼中这些这么惨的日子的时候，他就会觉得我很可怜。日子虽然很孤独，但是并不寂寞。我跟他们讲话我很喜欢现在这个状态，他们反而会说我很奇怪。一次也是这样，两次也是这样，到了最后我就随便讲几句跳过这个话题。他们会说很挂住上学的日子，挂住和朋友谈笑风生的时光，还有很想念落了堂之后可以在咖啡店度过的下午。时间多到会令到我成日都想起这些千奇百怪的问题。究竟人为什么会怕孤独？究竟为什么人和人之间会来往？而独自一个人究竟又代表着什么呢？有一天我在这里想，如果有一个和自己一模一样的人站在我面前，我会想跟他或者是那个我交往呢？我想不到一个很确实的答案，因为在世界上没有一个一式一样的另外一个我，但是我依然会有想去认识那个人的冲动。如果那个人是我，他会不会理解我呢？我突然之间就明白了，或者我一直以来寻找的 是灵魂上的契合。跟其他人相处的时候，我都不断地在沉迷自己的影子。其他人的不理解，或者我对于他们的疑惑，一切都会令到我感到很难受。我经常都会寻求微小事物背后的本质，经常都想要去理解背后的原因，希望将理所当然一切连结起来。拥有这份执念会令到我活得很疲惫，一句说话或者一个词语都足以令我自己辗转无眠。当世界剩下自己的时候，一切就简单了很多。没了外界的干扰，我就是我，在做着什么，需要着什么，憧憬什么，都是潜意识的自己在抉择。这一切都在反映内心最根本的自己。透过外界来取得平衡，达至到内心的和谐的几率究竟有多大呢？能够认清自己的日子，或者会过得比较轻松。在不能够沉淀下来的日子，总是会过得很浮躁。思考的前提是平静的心境，突如其来的空间带给我的是前所未有的舒适感。难道我是找到那个理解自己的我了吗？我觉得这两个小时是很珍贵的时间，因为好像刚刚开始这样说，其实我由第一次见到这个 topic 开始，我已经很有感觉了。因为我会觉得很少人会同样会有这种感觉，但是我又可以真的参加到这个活动，我觉得一切都很难得。我覺得例如很多人會很害怕孤獨，很害怕自己一個人，而他們有時候會
唔敢去面對呢一種感覺，或者佢哋會嘗試去透過可能揾人嚟嘅陪伴嚟掩蓋自己呢一種嘅心情，但係好少人會真係去正面肯回應呢一種感覺。我覺得有即係、就是、有呢一個活動，而呢個活動係可以令到人去反思孤獨或者反思寂寞對於自己嘅價值，我覺得呢樣嘢係非常難得，即係因為可能我對於每一個方面其實係有唔同嘅諗法，但係可能嗰啲思緒好零散，但係好似啱嗰段片咁樣啦，可能我嗰篇嘢係我喺屋企寫嘅，但係我呢一段片我要喺課室入邊揾到呢一種感覺，我會覺得好似你真係可以將兩樣嘢咁樣連結埋一齊咯，所以我覺得佢會俾到我有啲新嘅啟發。